这个视频啊是前2个月拍的，说实话稍微有点懒。为什么呢？你们听这个声音是不是左声道发出来的？这是左后轮有一点点响。新吃鸡观众可能不明所以，老吃鸡观众已经知了。能猜对的多多少少都干过3个月修理厂的厂长。现在关窗大弟子拆的是一个后轴头的轴承，从这个架势应该也看得出来啊，这个大螺帽是超级的紧。方式不对啊，姿势不对。按照大众的风格啊，这个螺丝里面可能涂了防松胶，不然不会这么紧。因为这个还是加了杠杆的状态下才勉强把它松下来了。然后拆除大螺帽，这是 M18的，好，这个比较简单啊，这样就能出来。就这个东西坏了，才4万公里。你知道吗？10点到吗？这个没有阻尼感，这个有阻尼感，然后转不过来。翻译一下，关窗大弟子是这样说的，他说里面的轴承松散的这一个坏掉的没有阻尼感，新的是比较紧致的。还有他说轴承上面的端面漏油啊，因为这是开放式的轴承，所以有点渗油是非常正常的。你像这样它就是不正常的，太松旷了。所以如果再开下去，这个轴承有散的风险。哎，舍福乐现在也变得这么垃圾了，这个又没有代替款。其实我刚才想买个改进的，我怕我这个到时候8万10万的又坏了，也是有可能的。它这个是最简单的轴承啊，有的是要压那种是比较复杂的，还有一种是后面有4个螺丝固定的，它这个就是往里面一扣的。然后这个就是它的 ABS 传感器啊，就是一个霍尔信号，所以这个绝对不能消磁。还有一点，为什么大众的 ABS 这么容易坏？你看这里啊，它有一道冠状沟壑，灰的话很容易积在这里啊。如果这个传感器表面非常多灰积在这里的话，它会消磁的啊，就磁撑不了电，那就失效了。久而久之，直接就是没有用了。然后这个大螺帽刚才也看了，松是很难松，所以它扭矩要非常足。你比如官方标准，它是这个200牛加一个90度啊，我们先给它上个90度，用这个扭力扳手，200牛现在预定好了。好，一下就好。因为没有这个角度规啊，我们直接就是大概感觉就可以感觉啊，我画了一条线。好，开始，中间不能卸力。紧，还有，打，还差一点，还差个15度，再打，还差一点，打，好，就差不多了。它这个不是换刹车片啊，所以的话只拆个盘。分泵的螺丝就这卡钳我们可以不拆的，就这2个螺丝，直接拆这个分泵架子的螺丝啊。不过这螺丝有点难拆，位置不是特别的理想。一点啊，按正常轴承这里还有4个螺丝要拆的，这一点大众设计的是蛮好。唯一的不好就是说要有专用工具，所以老泽子的车就是比较麻烦，日本车会相对好一点，因为它都是一些6角螺栓。为什么这么讲呢？就举个锤子啊，你像正常螺栓啊，都是这种，一般的套筒都有的。他喜欢做成内6角，然后要用这种套筒，而且这种都很大了，这个是18的，然后这个应该是12或者是13的。这种套筒一般是很少用得到，只有一些缸盖螺栓，就发动机内部的螺栓才会用。所以如果动不动有的就要去买这样的螺栓了，一些工具。然后这个是 ABS 传感器，这个的话是电机传感器。模块化的确是很厉害，你看
它2个插头都能做成1个线束。顺便忘记说了，我们用的也是个原厂的轴承，这个是舍弗勒，就是 FAG 啊，大众配套的。如果你们不想用原厂，用舍弗勒的也可以。但这轴承的确是有点让我失望啊，才4万公里就坏成这样了，这的确是不应该的。那些老宝来老大众几乎都是20万公里以后才可能有这个问题。不过好在也不贵啊，几百块钱。现在关窗大弟子正在安装中。然后是这个分泵支架的螺丝啊，这个螺丝的话是125牛，我们看这个刻度，125啊，在5度之间。然后关窗大弟子开始打扭矩，好打，好 ，OK。还有一点要注意，因为这个螺栓其实设计的不怎么好，我不知道是因为地方比较复杂，它这样设计还是干嘛。这种螺丝只要怎么说呢，角度有点不对，它里面很容易滑牙的，所以这个位置一定要正着平着进去。一定要正着啊，你这样是打不了扭矩的。然后换了一个姿势啊，先来看一下行不行 ？OK， 好，再来一下，位置要正，紧，一定要正啊。OK， 好，一下就好了，然后过扭了。OK。其实还有一个细中之细啊，很多轴承不耐用，排除一个原厂质量原因，还有一点是什么？特别是这种带堵盖的，就这个密封环啊，这密封堵盖它是不能去撬的，你撬了这个边上会变形的。不过它这个设计还算比较好，上面有一层绿色的玛莎拉，它等于是一种胶状的密封物质。你像如果水的话从这个里面进去啊，它直接会渗到轴承的滚子上面的，久了的话会造成锈蚀，锈蚀的话会有麻点，然后这个轴承就不耐用。所以这里密封一定要做好啊。好，应该进去了。可以。OK， 然后把这个多余的给抹掉。好。因为要起到一个防锈作用啊，所以它这个轴头等一下我们还要涂抹一个铜膏。尽量选大牌子的啊，现在市面上很多国产代替的，我选的是一个沃尔特铜800，这比较好用，因为会比较细腻一点点，主要是铜粉不掺假。然后这个老远洋啊8973，有需要的可以橱窗找。你像新车的话，加这个8973会比较好一点点，认准国标的，预防低速找燃，特别适合高增压的发动机，比如高功率的宝马、奔驰。目前的话，这个应该是奔驰御用的一个燃油添加剂，以前是巴斯夫的，统派还是蛮有实力的，不过就名气稍微会比较小众。不要抠多啊，一点点就够，一点点，好，涂在这个轴头的接触面。就这个样子啊，然后再画一下。OK， 代表检查完毕，完美。然后等一下装轮胎试车。你要一个问了？自己问了你也别。问备胎。这说我就是我帮你那个别找朋友。这个都是矿子的。然后这里关窗大弟子说了一下他的遭遇啊，他有一个19款的大众0度，然后前段时间去钓鱼啊，他老表开他的车，把那个800块钱的马牌轮胎刮破了，换了一个300的杂牌上去。对角打，好。这轮胎扭力的话是120，一下就可以。这扭力肯定是超了，刚才风炮过扭了。加油，我们来试一下这个异响。先去加油。今天加的是壳牌啊，然后这个是在隧道里面啊。均码的话是一个50码。正常来说，如果轴承响的话，它跟速度的转速是有成一个正比例的，就是说速度越快，它就嗡的越响。
好，我们试着加速啊，变道。后面的话现在是没有响声的，对比之前的话，这个已经安静了很多，而且还是在隧道里面。再加一点。